毛巾卷。小媚娘，刚才扔的掉地上了。芋泥味的，所以说有泥的味道。今天吃这个千层，还有那个咸奶油蛋糕。榴莲味儿。
吃蛋糕啦。支付宝到账666元。蛋糕的颜色和眼影比较搭。这个是那个肉松流心爆浆蛋糕，妈，还有玉米。